距离高铁厕所被人放置行李箱爆裂物相隔才3个多小时，卢家诚服务处也出现了2个可疑的行李箱。立委服务处的同仁也互相在问，说你们有没有带2个行李箱？这2个行李箱是谁带来的？大家都不知道。被放置在服务处门口的2个紫色行李箱，上头贴的纸条写着“关圣帝君千秋马英九”。由于这一天恰巧遇上了山西关圣帝君来台绕境，一开始服务处的人员还以为这个行李箱是信众推来的，才刚把行李箱推进服务处，就发现不对劲。拿下来以后呢，就发现疑似不明液体，然后是有会这个像汽油一样的东西。那立刻我们就当下就通知了警方。防爆小组赶到现场，在第一时间将危机解除，却发现行李箱的定时器引爆时间定在中午12点半的用餐时间。那个时候应该是人潮最多，歹徒算准了在那个时候，假如有引爆的话，造成了伤亡可能会比较大一点。这一次山西关圣帝君真身来台绕境活动，是由鸿海董事长郭台铭居中牵线，难不成是冲着郭台铭来的？郭台铭笃信关公是众所皆知，所以每年这个时候郭台铭一定会亲自跟着游行队伍，或是在公司鸿海的总部门口迎接这个关公像。而且很重要的一点，郭台铭当天中午约了卢家诚吃饭，所以他第二颗炸弹引爆的时间是中午12点半，卢家诚服务处，也就是郭台铭要跟卢家诚一起用餐的时间。这是台北火车站鸿海，一个是社会的交通枢纽，跟社会的知名人士，等于是国家的支柱一样，唯有这样子做才可以让股市暴跌。幸好当天主办单位临时更改用餐地点，再加上行李箱被及早发现没有引爆，有人说这是冥冥中关圣帝君对信徒的保佑。所以其实真的是要意图置很多人于死地，真的就是老天保佑。事后郭台铭更在各报头版刊登了广告，感谢关圣帝君显灵，免除了可能的危害。但撇除神威回归现实，对警方来说接下来才是考验的开始。4个行李箱的大小都一样，里面都是有汽油，里面的构造都很雷同。很快的，警方就将2起案件定调为同一组人所为。但是让警方担忧的是，行李箱里的并非是一般的汽油炸弹，而是4个毒气弹。他的目的不是要那个爆炸，他目的是要让里面装的透过汽油弹稍微的爆炸也没有关系，让里面2个化学物品混合产生了毒气。